看到这个样子就知道，今天是我们久违的开箱单元。然后呢，今天主要是我花了一点时间去百货公司，终于把这个第四代，之前用易放券买过一只，抽到是抠牙嘛。然后在上礼拜，我去了台南的山景，又看到了，于是又多买了两只，抽到了是 RJ 跟 Mon。今天呢，我就很不死心，想要再去多抽个四只，看有没有办法凑齐七只。今天就来公布这个命运了。然后这三只一样，等一下我会再开给大家看，毕竟这是我们没开过的系列，第四代。好，刚说好的是我买了四只，那为什么五只呢？因为呢，我们高老师让我帮他决定他的命运，所以多拿了一只。他说他刚有跟我说他想要 Shuki， 所以我会选最轻的起来留给他。现在拿拿看，最轻的。为什么刚在那里拿起来都很轻？是这里的引力不一样吗？这只蛮轻的，好，这只留给高行。可这个声音听起来不太妙哎、欸。不行不行，刚决定就决定了，这一只留给高行，放进袋子里。好，接下来来开我的这四只，公布一下我的命运吧。对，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到山景的时候才发现，他这一间玩具店 Funbox 就是我在虾皮上的卖家。可是呢，很奇怪，基本上不要这么说好了。很多百货公司都有儿童玩具的那一层都有这一间的专柜，但不是每一间都有卖这个公仔，并且每一间的售价都不太一样。我今天早上先在高雄跑了三间，第一间是两只卖550块，所以一只275块。然后这一间呢，是我上礼拜就发现它是卖165块。然后目前第四代这个白雪国度系列在虾皮上是还没有的。所以呢，必须到现场去买。好，真的要来开了。OK， 花了一些时间，真的花了蛮久的时间欸，才把这四只都拆开。现在终于要公布我抽到什么，真的拜托，希望不要重复。虽然应该是没有这么厉害啦。好，先来开第一只吧，准备揭晓，很紧张欸。因为之前通常不是你是买一整组，所以没有这个问题。哦，哦，是 Cookie， 太好了，第一只，太好了，至少目前没有重复。好，我们先紧接着开下一只。哦，这个真的太刺激了。是谁呢？是谁呢？我打人了，第二只就重复。好啦 ，Cookie， 到底我的舞台系列有两只 Cookie 哎，不过是可爱的。我上次不小心买下去，就是因为展示柜里的这只 Cookie 烧到我，连续开到两只 Cookie， 拜托了，希望接下来不要重复，拜托了。太多了啊！这只摸起来比较轻欸。哦，是它啦！哦哦，我心脏都快要掉出来了，是它啦！最后一只究竟是什么呢？只差七米跟 Shuki 了，好紧张欸。哦，对了，这片一样是纯开箱，如果要玩玩具的话，会在另一个影片哦。最后一只也是偏轻，七米或是 Shuki， 拜托了，七米或是 Shuki， 七米或是 Shuki， 怎么卡这么紧？哦，是梦，我已经有一只梦了，怎么办？我有重复的梦跟 Cookie。但是呢，这个成绩应该算还可以吧，50%的几率
没有重复。好，先给大家看一下之前的买的几只，然后玩玩具的部分明天再玩，因为现在有点晚，11点了。是之前的 Koya 很可爱，玩玩具别的影片。对耶，那这样我要玩，我只能玩5只哎。这是上礼拜的，应该是 RJ 吧，这个重量。上礼拜抽到的 RJ， 先关起来。玩玩具是明天的事情。你看它就是有一点太满了，盖不起来。但上礼拜去的时候，架上的那个第四弹超多，多到满出来没地方摆。然后我今天去的时候，不知道是店家收起来还是被买完。架上只剩下8只，然后我一次把5只给买走。好，最后这一只是 Mon， 也是上礼拜抽到的 Mon。好，玩玩具的影片就等另外的影片吧。今天这个就是开箱。好，距离收集满我们这个白雪国度第四弹。还有2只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为了，可能需要跑梦们一起帮忙才行。我会努力的。不对，我觉得每次这种东西我都抽不到7米，7米是我最爱的，每次都抽不到7米。好，今天的白雪国度就开到这里，玩玩具请到别的影片。